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回火的木锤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期点位教学啊。本期视频介绍的是 S6 星途断层的无敌鸟看位，让我们能世间所有人。那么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正题。首先，第一个点在攻防 A 区的高塔上，这个位置只能跳伞上来，需要我们开局献祭一辆战斗机。上来之后呢，要注意了。内部平台属于区域外，是站不了人的，我们得站在墙壁上才能正常战斗和插重生信标。这个位置逆天就逆天在，可以视野覆盖整个 A 区，对进攻方来说是至关重要的无敌点位。只要我们换上新干员银翼，就可以一直用侦察无人机无限标记对面所有人，让他们无所遁形，实用性非常高。并且这个高塔是不可破坏的，我们完全不用担心对面的爆炸物，除了要小心对面乌鲁鲁的巡飞弹。推荐指数4星半。第二个点位在 C 区防守方一侧的高塔上，这个位置和上个点位不同的地方就在于内部的平台是能站人的，有一定可活动空间。但要注意的是，整座塔只有这块是在区域内的，并且如果我们趴下的话是在区域外，所以信标还是只能放在墙壁上。当用到这个点位的时候，就不用献祭战斗机了，我们可以直接从队友的直升机上空降下来，非常方便。用银翼在上面放无人机，也是可以标记对面所有人的，非常无敌。推荐指数5颗星。第三个点位就在塔下面的另一座塔楼里，我们可以直接从上个点位空降到这里，并且这个位置是完全在区域内的，可以通过多个窗口架枪，实用性也很强，但是要小心对面的投掷物，建议玩工程兵带 ADS 到这里。推荐指数4星半。好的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各位观看。之后我也会继续带来更多有趣实用的点位教学。我是回火的木锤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